欢迎来到新闻频道。当您订阅频道时，演员们会很高兴。杨洋脸上为何从来看不到忧郁凶狠，风流却也从来坦荡？杨洋一定是中式美男的最佳代表。在这一派仅仅追求纯红齿白颜色堆砌的皮香男明星中，只有他将中国美学中颜色的写意与锋利的线条结合得刚刚好。所以出道13年，过尽千帆，这张脸却依旧是紫尖少年。首先，为何说他是中式美男呢？简化一下面部折叠度的概念和作用。简单来说，颅骨纵深决定了面部前凸程度。从正面来看，面部折叠主要分成了正侧两个面，其分界线主要是颞线眉弓全凸下颏节连线。西化欧式脸正面狭窄，侧面向后折叠透视的程度高，东方脸未必正面宽阔，但是两侧向后折叠的透视程度低，较为开阔。不同于完全西化的深邃高凸，杨洋正面的折叠度其实并不高，面部正向和侧向的分区也并不明显。整张脸的趋势是广阔而宽厚的，这是典型的东方面容骨骼结构。但是所谓的广阔并不是横生外张，所谓的宽厚也不是顿重圆融。杨洋的颧凸距离较为集中，这让他本身弓度鲜明颧弓看起来更为收敛，顺势向下连接的是紧窄的下颌，但复配的却是一对量感鲜明、角度方正的下颌角。下颌则延伸出了一些轻软的线条，颏底宽度较窄，配合下颌两侧趋势，显得圆中带尖。这是一组矛盾中凸显和谐的中面部骨骼搭配，刚刚好把他的脸型置于未长成的少年和阳刚的男性之间，少一分则过于阴柔，多一分则显得粗粝。这也是为什么年至30，许多皮香小生已在盛世美颜的道路上略显乏力，而杨洋却未见任何变化，不发腮，皮肉位置也不拉垮，下半张脸不见嶙峋崎岖感，这些都是骨香轮廓以及革面带来的好处。杨洋属于侧面微凸的直革面型，仔细看他的下巴，其实并没有明显的前凸，具备颗唇沟，但也没有明显深凹的切迹。整个唇形至上颌并非完全紧缩，虽然平直，但整体趋势确实向前微微突出的。男性过于前凸的下巴也容易显得粗莽。对比更靠近欧化侧脸的黄晓明，会发现杨洋的侧脸更具备少年感，也更符合内敛而克制的中式审美。我们说骨骼感就是细小曲线起伏的表现，而立体度则是直线条活面铸造的大块转折。而杨洋的侧脸最优秀之处，就是充满了目的明确的直线条，只为了描绘体积起伏，严谨简练，没有细小曲线的干扰。这一点让他在骨骼感和立体度之间取了中间值。骨骼感太过，也会显出西方面相的粗糙；立体度太盛，就没了东方平和中正的质感。从眉心至山根，能看出缓却鲜明的高低落差。鼻杯直鼻尖的线条犹如刀裁，锋利干脆。鼻下小叶曲直比小柱的区域轻微的饱满隆起，但是也绝不拖泥带水，角度锐利。男性鼻容易在高大中显出钝重来，但是他的鼻型却刚好在体积与平面面积上讨了巧。高鼻尖还得益于同样高耸突出的鼻下点，这让他侧面的立体度有了更为稳妥的保障，也少了平地起高楼的流俗。对比一下后天高鼻的皮香美男侧颜，就看得出鼻下点这个区域的凸起，对整个鼻型的完成度以及和谐有着非常重要的作用。但是杨洋的骨香也并非全是优点，它也有短板，比如颞部紧窄，发际线的回落更是加重了这个问题。同时额头倾角较大，坡度后仰，这让他的天庭开阔度不够，从而他留寸头毫无遮掩的时候，正面的眉眼以上就会显出较为明显的逼仄感。但是好在饱满的颅骨救了它，45度或者侧面依旧看起来结构清晰，形态规整。
好的骨骼结构是颜值的气势所在，而五官形态则用来表现神韵。不同于大部分立体的男演员，杨洋的眉眼关系反而非常宽松，少了眉压眼的硬朗阴质，因此在他脸上从来看不到忧郁凶狠。风流可以因为眼角眼尾的尖锐稍稍带过，但也绝对是坦荡。唇形更是薄细，放松的时候看起来也是微微抿着的，自我约束感极强，克制的薄唇凸显禁欲感。眉眼间距的开阔加重了他的正气，所以杨洋才如此适合一身戎装。远远望去，只见风骨神态，不见七情六欲。这种君子之美，的确是现如今影视圈里少有的。龙章凤姿肌中散，孤松独立长一叹。这样风姿笃厚鬓若刀裁的中式美男身上，总归要有几分孤绝在，才能显出气韵。这种孤绝不光体现在脸上，也体现在身姿上。他的纤长挺拔不用多加描绘，多年的舞蹈底子给了他风姿特秀的基础。肩阔背平，腰窄腿长，脖梗和下颌总是略略扬起，微微闭睨，这让他静立于繁华中也能看出萧素来。但也正因如此，杨洋最能体现美感的，其实是某种抽离状态，不是美而不自知，而是根本是美于无物。杨洋最出圈的永远是某些不经意的抓拍合照，然而这也是杨洋的矛盾之处。东方美学中对于心有所动的最高美感表达便是知物哀。大希克里说，若问人的思想为什么会复杂深刻，答案便是知物哀。有作为，有所经历，就会动情，情有所动，或欢乐或悲哀，或气恼或喜悦，或愉快或恐惧，或爱或恨，或喜或憎。人有各种感受，是因为知物哀，正因为知而后动。因此不同的人对于事物的理解就有深浅的差异，这种差别之大，也决定了表现。审美到了终点，便是由形态生出七情六欲。而如杨洋这样的高岭之花，它的形态被旷故，我认为并不是所谓的造型团队，所谓的资本作品，而是它本质的认识无法令它的形态发挥更大的能量。颜值配合灵魂，才能有风华绝代的可能。作为看客观众，我们其实也曾见过这样的须臾芳华，然而认识尚浅。不知物哀的高岭之花，是不能被这世间事所搅动，生发各种情感与爱欲的。因此不知物哀便反而成了杨洋颜值表现的最好状态。但这仅仅是对美人杨洋，而不是明星杨洋，更不是演员杨洋。作为明星杨洋，一旦堕入到众人目光所惧，一旦有目的的开始展示身体细节，全身就会散发着我很帅，或者我知道我很帅的气息，从而导致杨洋的精致开始流俗油腻，呈现某种讨巧的矫饰。作为演员杨洋，不知物哀便难以体会这人间一切细微的情感，所以他从来都很难入戏，很难和任何女演员产生 CP 感，因为他自我爱慕、顾影自怜的情绪大过一切，很难和任何人再产生互动交流。杨洋的定位很难确定，我们把他固定在了一个和刘亦菲一样的颜值符号位置上，但一旦成为符号，便很难真的走入人心了。我们会倾慕于他的容颜，但却很难钟情于他。但有的时候想想，情深不寿会极必伤，俗世烦恼已经令我们这些路人神伤。大美人们不必困顿其中，也是某种幸运吧。